克又开始和董王互喷起来了啊！我在昨天睡觉之前，我还说马老板又开始发疯了。他说一个猪队友党在这个位置，特斯拉安枪已经5个点了。所以说我们今天来分析一下特斯拉这个公司吧。虽然说我以前也给大家分析过啊，今天我们来好好讲一讲特斯拉这个公司。特斯拉这个公司，它目前为止它最大的风险就是来源于马斯克，主要就是他这张嘴啊。但是的话，我们从整个走势的角度去看的话，在这个位置它可能有一个支撑，在285的这个位置，它有一个小的支撑啊。实际上在这个位置的话，并不值得你大举去加仓，因为我们从整个月线的角度来看的话，你看它基本上你是在这样的一个区域当中嘛，现在已经是300了，往下面跌也就大概8个点左右。如果说你长期看好它的话，在这个位置8个点是不值得你去补仓的，220的这个位置才是值得你中长期去补仓的点位，大约还要跌20%多。不要觉得这是一个不现实的事情啊，没有不现实的事情。就像 CL 这个票，我之前给大家说，我说在这个位置，在170、180的这个位置去买入，当时那个直播间里面就有人说不太可能会跌到这个位置来啊，但是你看它跌到这个位置来了。特斯拉的这一个支撑位，如果说你是中长线买入，你要记住这个支撑位是不值得长线去补仓的，没什么性价比，因为本身在这里有一些问题。首先马斯克他没有完全脱离我们从逻辑上来推断，你要去买入特斯拉就要一个事情，马斯克完全脱离了政治漩涡，重新回归到企业，这才是你从长期的角度而言你可以买入的点，这是一个事件的逻辑推断。但是现在明白吗？现在他没有脱离这个事情，并且我们也看不到，我们也不知道他会在什么时候脱离政治漩涡。马斯克他已经把民主党得罪了，他又把共和党给得罪了。我们从民主党和共和党的角度去分析，民主党的那个金主就是典型的新钱嘛，互联网的钱叫做新钱嘛，共和党的钱就是老钱，钢铁这些就是属于典型的老钱嘛，老钱就是相对而言比较传统的一些行业嘛。他已经把民主党和共和党都得罪完了。大家记得在拜登的时候拜登在国内召开了一个电动车会议，当时还邀请了通用等其他的一些汽车制造商嘛，没有邀请马斯克。你说这个事情扯不扯淡嘛？特斯拉它作为全球电动车领域的领导者，这就是什么样的一个态度？民主党不待见他嘛，现在还有和川普给闹翻了。他说他要自己成立一个政党，接下来就意味着很长一段时间之内，马斯克都会把他的那个工作重心放到政治方面去。我知道很多人很喜欢马斯克，国卫强权，非常理想主义，是很有人格魅力。我们从投资者的角度去看他这个事情，他继续这样搞下去，甚至我认为他甚至有一天可能会被踢出董事会，都是有可能的啊！大家不要忘记了啊，乔布斯当年创立苹果，后来也曾经被踢出过董事会的，他属于流年不利，自己也管不住自己的这张嘴。我们回到特斯拉本身这家公司来讲，我之前给大家说过一个概念，就是特斯拉这家公司它是1万亿的市值，马斯克的个人 IP 我觉得应该占5000亿，也就是说这家公司如果说它离了马斯克，它不值这1万亿。为什么大家对特斯拉的争议很大？因为你按照正常的估值逻辑去看它，你是认为它不值这个钱，不值1万亿的。但是它的估值里面有很大的一部分是大家对于马斯克这个人的欣赏和信仰，说他是什么硅谷钢铁侠，改变世界怎样。大家在股市里面很喜欢有梦想的人，而马斯克他吹过的很多牛逼他也大部分也已经实现了，这就是他的人格的一个魅力的来源地，就是他的这一部分溢价是反映到特斯拉的估值里面去的。所以说我说这特斯拉现在最大的风险就是马斯克的这张嘴。我们从整个特斯拉的业务的角度去拆解，他现在的电动车肯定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我们昨天还是前天我们已经讲过了，你在欧洲它会受到比亚迪的压制，在中国它会受到小米抢客户。你们去看雷军的那个演讲和访谈，小米的目标客户非常精准，它就是抢特斯拉的客户，这是小米的整个所有的定价策略。因为你看它新发布的那个车子嘛，就比特斯拉 Model Y 少1万块钱。你说在中国和欧洲它都会受到卖车的一个逆风。回到美国本地，我不清楚美国本地它的一个情况，但是你如果说特朗普他取消了电动车的强制补贴，对于
马斯克而言，他肯定也是一个不太好的一个事情，因为马斯克他另外还有几个业务嘛，另外一个业务就是能源这一块，他的大型储能刚刚属于起点，并且能源这个东西它支撑不起来它的估值，特斯拉的估值180倍，必须用自动驾驶和机器人来支撑，自动驾驶也就是 FSD 和它未来那个机器人来支撑，其他就是它的4个业务嘛，卖电车、能源、自动驾驶和机器人。能源和卖电车是支撑不了1万亿的市值的。我们从投资者的角度而言，后续跟踪特斯拉的财报的重点就是它的 FSD 的用户付费率的上升，因为只有这个数据提升才能够支撑它的估值。如果说它的数据没有一个很好的提升，或者说横盘，那么它的估值会受到非常大的影响。好像说7月份特斯拉要发布一些机器人的一些东西，但是我不太看好这个机器人。我认为机器人这个东西它可能没那么快，就是说机器人它现在虽然说炒得非常火，从落地的那个时间点上面来讲，它肯定是落后于 FSD 的啊。我不知道特斯拉下一次发财报是什么样的一个时间点啊。一定要去看它 FSD 的付费的到用户的到底是上升还是下降，一定要看这个东西。我们现在来讲特斯拉到底什么点位值得去买入，长线投资的角度，220这个位置，如果说你现在已经持有特斯拉，你又不想割肉，那么你就要考虑的是我到底在什么位置去补仓。我明确的给大家说，285的这个位置不值得你去补仓。我说的220这个位置是长线的补仓的位置。我们现在来聊一聊特斯拉的自动驾驶业务。为什么特斯拉的自动驾驶业务是非常牛的？它厉害在它是属于软硬件一体。特斯拉的车是他自己造的，它的自动驾驶的算法是他自己搞的。你像美国软硬件一体的公司，苹果、英伟达软硬件一体，特斯拉它自动驾驶这一块的业务，它也是软硬件一体，还是很厉害的。